已经掉了，朋友们，鲈鱼掉了！哇！今天风大浪大，天还蒙蒙亮。小王，可好还小，一包在手，鱼排我走。那你在这里吃吧。小王上面朋友多，随他的了，有时候下来，有时候在上面。当中先放着，放那边鲈鱼竿，在海捕公也放几根啊、你看老哥全副武装，那个人啊！今天买来大虾、小白虾，随他挑。大虾现在很难买得到，这小白虾个头也行哦。不过钓大鲈鱼呢，还是大虾好。这里，朋友们，现在水很浑，涨潮的时候会清一点，让我清个3-4个小时就行了哦。这个水色也没什么要求了，大鲈鱼来个2条就行了。这个要求呢，虽然很过分哦。哎，1个小时嘞，铃铛都不响嘛。这大虾不摇，小白虾不摇，海蜈蚣也不摇。大厨又开始烧了，高压锅，大厨一下做好了。这个酱料是灵魂啊！风大浪大，总算有了呢。抄网呢，力量也不大的。那，空还是空网箱里面有口。还可以嘛。哦，这鲈鱼还可以，冲进去了，飞起来。想了好久了，估计一直没口嘛。我躲在房间里面，外面风大浪大，我个通的嘞。为什么有鲈鱼呢？你看底网只剩一半了，有时候鲈鱼跑进去也出不来，也有。啊，挂住啦，还是中了？哦，鱼是有。这条鲈鱼还挺大的，你看，这条有2斤啊！哎呀，超网，嘴皮挂到嘴皮啊！这条估计要跑掉，已经掉了，朋友们，鲈鱼掉了！哇！不是我不带超网，我是来换一下虾的。这条拖成这样子哦。大风大浪，铃铛根本听不到，钉子呢也不摇，这根线呢拖歪了，又刚才拼命在响了，这次我听到了。好啦，在小的也是这么大，可以，这是超网准备。这条活力好了啊。这条还是刚才那条大一点吧，这皮毛漂亮，1斤多一点，真的是切乎外患啊！哪根咬了？哪根？盖子呢？都是斜着的哦。这根呢？发出去了。这根线你看，太斜了，绝对中了。我在上面听到的。哦，拖哪里去了哦？哦，这条还可以嘛？踩线。今天风大浪大了。好，大鲈鱼啊！怎么拿不动我？超网线拿过来，我又跑掉。哪里踩住了？不可能那么重吧？我拖哪里去了？出来了，小的嘛。啊，在哪里？刚才踩住了。哦，还可以，可以。这的意思。好，朋友们，你看，只挂到哪里了？这条没有跑掉是好嘞，喏，还没挡出来的钩子都没挡出来了，喏，掉了。
好，2个多。这次我听到响了，红火巷里面的。哦，这风浪太大了。喏，好，这次听到了。好，好。拖哪里去了我？哦，小的也朝往朝下，嘴角一叠挂到。这条没有超网，估计也要跑掉吧。好，喏，就这么点了。你看这个铃铛怎么听得到？在旁边还听到的，在房间里面根本听不到。今天风浪太大了啦！一般呢，我1个小时呢去换一下饵，有些呢已经咬着了，不知道挣扎了多久。那朋友们，咱们再守1个小时哦，差不多了，要回去了。哦，最外面这个，最外面我是钓底的嘛，就一根钓底的，这根，哦，挺重的嘛。什么鱼？黑鲷吗？估计是黑鲷。哦，黄鱼，钓底上了一条黄鱼，朋友们，这是有心栽花花不开嘛。晚上把这条先吃掉，泻火的。鲈鱼，4条鲈鱼。今天啊，真的就是6口，跑了1条。以为今天要空军了，心都凉了。想不到午饭吃了之后连盖哦，那也心满意足了。